Hello， 大家好。那今天来到的这个地方是一个扭蛋店。那为什么会来扭蛋店呢？因为大家可以看得到，最近有一个很红的一个，还蛮红的一个扭蛋，就是 Go Out 的一个扭蛋。然后里面有一些就是像那个露营的用品，像帐篷啊、桌子啊、灯啊这些东西，然后就是很可爱就对了。那我那天就是看到一个路友分享说，台北哪里可以有这个扭蛋，那今天来这边就是特别为了这个 Go Out 的扭蛋来这边扭。好，那我待会来扭一下，那我们就进去扭吧。好，我们先来找一下那个 Go Out 的到底在哪里。可以，要扭咯。哟，在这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看这个是椅子，是椅子，然后这是帐篷。然后有桌子、烽火台、车子，好，就是这台啦。扭一次要200块，好，我们先去换钱好了。那换那个，换50的，全部吗？对对对。换了1100的50块，好。哦，一次要那个啦，一边两颗，200。Go Out 扭蛋出来了。那我们现在扭完6颗扭蛋，那我们现在来拆蛋一下。哦，首先有一个 Go Out 的这个，哎呦，宣传纸。好，来看一下。哦，哇塞，这是什么？哎，烽火台。哇塞，这个超酷的。铁架好了 ，OK， 好了。好，来开第二颗。哦，第二颗，这个是哦，这第二颗是帐篷哎。哇，还有一个睡袋，然后一个这个帐篷，还有附一块草皮。来，这样。下一颗。哦。这又是什么？气化炉。这个是锅子。锅子。哇塞，到现在还没重复的。哇塞，这个车子酷。这个是车顶架，然后还有这个行李，然后呢要把这个罩住。哦，搞定。哦，这个轮子会动哦。哦，车子重复了。车子，刚刚那个转了6颗，但是
目前只有四样，所以还有两样还没扭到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再去换钱，就继续扭，要凑到大全套为止。好，继续开，刚刚又去扭了五颗，哇，烽火台，这个是那个夹土烤吐司的那个夹子，这个是吐司，把它放进去，然后这样，吐司夹，这个是烽火台，是啊。最后，一样，一二三四五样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啊？椅子，椅子吗？来哦，椅子，椅子桌子，啊，哇，大全套，集到了。这椅子我超怕把它弄脚弄断了。有个杯子，烽火台。椅子也搞定了。今天那个勾澳扭蛋的任务完成，然后大概转了1、2、3、4、6、8颗蛋，就收集到那个全套。我觉得它这个扭蛋的设计还蛮精致的啦。我觉得还不错，然后那个如果大家有兴趣，可以来这一家扭蛋店来扭一下，还蛮好玩的。那这家扭蛋店里面除了这个以外，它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的东西啦。那大家可以来这边寻宝，然后来这边试试看，还不错，推荐给大家。拿一颗扭蛋，这边丢下去。